接下来是第二段，第二段川内前两天脱轨，然后今天仍然是停运，所以今天有一个特别的体验是用青石18坐新干线。这段新干线我查了下，好像值2000块钱，这一下就直接把一天青石18票价值了。所以接下来我就可以飞了，就可以不用继续坐了，因为回本。你快得了吧！那块有一个2星大后期，看那个海报是不是还在那贴着？问一下，我去 Send。青石18进新干线的站来了，节目效果来了，就是9:17那个萨库拉去新大阪，咱们能直接回家。笑死了，一段直接回本，虽然才有12分钟。我去买咖啡去。早上昨晚有个尾他追我。哎，无所谓了。你不是抠哦？对，我直接用手机那个扣抗算了，给你们刚好演示一下那个扣抗怎么用。是一个日本自贩机的一个 APP， 是可口可乐，然后在这儿能程序 bug， 在这儿能 bug， 你赶紧。9:17的车，我也赶紧不了，它卡住了。你怎么给加到这儿了？更方便。完了，直接翻车。别瞎搞啊！让你刚刚 no name， 好。好你妈！他说别瞎整。你看，你不让我整完，你不让我整完，然后你看不好使。没有，我发现进一个页面，然后再退一个页面，它就好一点。坏了！我操！今天他那个网页应该是挂了。今天的网页挂了。shit！ 本来想给大家演示一下，用这个直接在自贩机买东西了。我问你，我实验不了。shit！ 这个有点二。日本人做的没有玩意儿，你不应该马上打开，你马上打开它不会刷新的，操你妈！傻逼嘛！日本人做这个破玩意儿。shit！ 哎，什么都没有，直接是白的。他连我的 ID 都没读出来。他应该他服务器挂了。别的能点，然后就是自贩机那个点不了。你看，不让你点，不让你用。shit！ 赶紧直接翻车还行。完了，白天再说吧。看看有没有其他的流程。算了。哎呀，我每次都会遇到 bug。哎，无所谓了。
哎，所以本来我还想跟你们说，这个能攒点儿，买10瓶送1瓶。不行，不让你买。我喝一口，我喝一口。行，喝一口。节目效果+1。对，这一边新干线站里边嘛，但是水的话还行，水的话有130伊洛哈斯，就是最便宜的那个水。现在水价格基本上都130。然后我发现还是夹这个上面最好。也行。夹这个上面不用担心卖炸，我不用担心它掉啊。你直接帮我先拿着，那个等车时候喝。应该是8吧。正常车票总金额，之后我算一下吧。之后我帮大家算一下。然后这个是萨克，还有17分钟，在14号线。特别那边。有时间吗？你先去趟厕所，有时间。17的车，哎，不用跑，没事。然后我看看这边是什么，萨摩烧，然后大岛秀，就是那个镇秀的那个秀，这边的纺织，然后川边佛坛，川边手练团，刚才我看成川边练手团了，命名祥。命名版，这个就是对，这个是那个贡犬，就是先祖。然后还有那个就是那个轿子，神社那个轿子然后那个7星的车里边的那个包什么的也是用的是这个叫什么大岛秀。就是九州7星列车，很出名的一个观光列车。然后萨摩烧，这一块展示的，一般新干线站会展示当地的各种手工艺品和文化。自贩机里有加热的，那个蓝色的是冷的，红色的是加热的。这也帮我拿一下，或者站台让我喝。然后这个九州新干线800系燕子，然后后边也有意思。这车这个画做的挺有意思，像浮世绘一样，然后搞了个车，然后后边那个樱岛喷烟，一边火山喷发一边开新干线，应该感觉挺帅的。对，尤其是柴油车。我火上会坐上什么样都不行。九州新干线是国县地域一起支援建设的，然后平成16年3月13号。那怎么建好？是能给我们减税，还是能给我们便宜啊？并不能给纳税人便宜。并没有。你看，不会有。应该是这个。对。然后 JQ Card 是这一块的一个带随卡机能的进站直接没给盖章。没有。你下去问一下，反正时间来得及，15分钟。你那个票最好盖一个鹿儿岛中央的章。没事儿，无所谓，反正咱相当于直接是站票，因为镇 T 嘛。走，再下去给女仆的7人18盖个章去，在新干线站盖一个章。对，虽然他应该不会标新干线的章。对，不给你加车票费不错。
就是没因为那个不行，然后给你加钱，就真不错。就其他的你就别想。啊，不着急，还有13分钟。入场券最南端来站证明书，在综合观光案内所。完了，这一次去不了。居然还有个最南端来站证明书，有意思。看看能给盖章吗？啊，能，给盖。在新干线盖了一个入场的章，来拍一下。拿到了，但盖的不清楚。无所谓。我们从志内站买的票，在这儿，然后在鹿儿岛中央盖的章。鹿儿岛中央新干线。对，鹿儿岛中央新干线入站处。行，这一张票特别值得珍藏，尤其最后在成功中断了之后。不要，你拿着这个帮我弄饭，然后我回家睡觉。接下来你那张券不要用了，就用我那张券做完，然后给我拿这个，然后你顶起来，你想得美，懂吧？你想得太美，懂吧？你跟这家说，我一个人用2张票没问题吗？对，这个跟大家解释一下，是川内那一站货物车脱轨，然后再来线现在做不了，然后给作为补偿措施，你有乘车券的话，可以坐新干线坐到川内。做一天少一天，应该特别着急。对，它货物车那个线路只要修复了，这个就做不了，所以是这次是非常特别的，用青春18坐新干线。然后再看一下 JQ Card， 这个和那个东日本那个 VU Card 和西瓜卡一体的那个是一样的，然后只不过这个是九州这边可以用，它的功能主要是刷闸机的时候可以给你自动充值，就不用自己充值了，而且刷信用卡充值，然后有积分，所以是挺有用的一张卡。关西的那个叫什么来着？关西我记得也有一个信用卡加那个噼里啪，走了，青春18的新干线之旅，这是指定席，然后去自由席那边。虽然实际上正 T 的话就是站票，对，这边的那个等候室也是木头的那个感觉的设计，挺有意思的。然后等候室也有个优先席。来，我给你接着，我忘了给你接着。哼，然后不让你这么摄影。走。对，现在这个青春18是冬季了，这个是自由席，对，自由席。这个就是新南700。但是就12分钟。对，刮胡刀充电，座上应该有充电。这个就是2+3。OK，
啊，对，N700这个是。这个就开始求装，对，开始3+2。是。然后帮我拿一下充电。赶紧利用好500的时间。白嫖。主要是我直播机都有电池。啊，你直接坐下，你先坐下。我坐不下，你赶紧。不是，你就现在直接坐下。我包背着，我坐不下。是开往新大阪的新干线3班号。途中的停车车站为川内、熊本、九头里、新营西、博多、小仓、新山口、广岛、福山、冈山、新不要命。虽然充不了多少时间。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この電車は9時17分に発車をいたします。9点17分发车，然后能充一会儿电池刚好。这边有电源插座，N700。停車駅は仙台、熊本、鶴瓶、新千歳、博多、小倉、这块刚好充电，因为今天行程很车不停串那福山、岡山、停。刚才的我。終点新大阪です。この電車では車内販売の営業はございません。あらかじめご了承ください。発車まで6分ほどお待ちください。9点17，萨库拉，川内，9点29。没事，别吓我。嗯。啊，对。上次隐隐约约看到窝了，央那个央站。嗯。然后9。青春18的新干线之旅。啊，你看川内停，能到川内。嗯。能买到没有这句话的钱是吧？买不到。带有动力女性这次。嗯。定制1000。那个就是自己 DIY 的票。行。一个特例，这个太爽了。然后喝点咖啡。嗯。然后打100杯。哎呀。川内站货物车脱轨，然后再来线停运，然后作为阵地输送的补偿措施，我们可以用青春18坐新干线坐到川内，就12分钟。
就是青十八绝对很难体验到的新干线之旅啊，北海道新干线除外，这是不用加钱的。设备乘客欢迎乘坐新干线。本次列车是开往新大阪的新干线38号。出的停车车站为川内、熊本、九流米、西条西、博多、对，再帮我拿一下。新山口、广岛。对脱轨的那个补偿措施，所以我们特别幸运。然后你看 N700就特别抠了，这个座可薄了。你看 N700系，然后3+2，这个就是很正常的，就是正常的省钱的座椅，就是能看出来非常贫穷。对，变成2等座了。青日18直接升级，坐这一段直接直回来。广岛自由时间多不了，可惜川内那边坐肥萨欧链机还是同样一班车发车，所以并没有办法早到。啊？再多坐一站。坐9流米。多一站应该多200多钱。嗯。什么？是直接多坐一站，然后直接早到广岛，但是但是这样多坐就是失去挑战意义了。唉，让我现在坐的是自由席车厢，因为不是指定的嘛。自由席就是有座直接坐，坐满了你就变成站票。お待たせいたしました。桜548号新大阪でまもなく発車します。次は仙台です。现在。突然发现早晨起来我还做事儿眼往地上了。9:29到川内，12分钟。9:25左右收充电器。对，要发车了，欢迎。然后我们成功的节目效果坐上了新干线。该到那个马上。啊，是这个我估计铁轨应该都损伤。在山里边那个车车不。啊，对，我看他们吊那个车吊的挺费劲的。好了，发车。鹿儿岛中央站发车。白嫖新干线了，很特别的体验。这是我第一次真替坐新干线。调整一下白屏，为啥会脱轨？铁轨维护不到位。今日も九州
也不是不到位，就是用到極限。この電車は桜548号新大阪です。車掌は博多まで1号車に乗務しています。ご用の際はお知らせください。烟草，居然这块也在用这么早的草，不可以吸烟草。新幹線をご利用くださいまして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この電車は桜号新大阪行きです。是川内那边有个脱轨事故，货物车脱轨，还好不是乘客。对，只要不出问题就不修。对，载人车脱轨的话，估计就有死伤了，这样负的责任就很大。幸好是货物车脱轨。那个大型行李位置是有预约的要花钱，然后有人直接不花钱直接放，然后有人干了啥事儿有人直接就把那个行李灯头那个一拉在车上的东西直接拿下车给那个战友，告诉说这是有人忘在车上。我靠！然后自己再过去找去。本来是因为他的位置然后他就直接拿下车给战友说这有人拿在那儿，把这东西放上。太可怕了！专制。天哪！就是后边那个大型行李的那个放行李的那个位置，你刚带麦多少？啊，刚才你不说的是新干线后边那个座椅后边放大型行李地方需要预约的，然后有人没预约直接放那个行李放那块儿，然后有人预约了过去看到那行李，然后直接给站员说这是别人拉的行李，然后直接把占他位置的那个行李直接扔给那一站了，太有意思了。对，免费的新干线这个事儿。对，所以这一次青18，我认为这个纵断必须得做了，不做的话，以后可能没有机会做了。就一下2个月还是3个月，应该1个月以内2起脱轨事故，杭阳本线和鹿儿岛本线，一个最南，一个最北。你现在这么着急做，会导致咱俩被卷到脱轨事故。没有，他应该只会越来越烂，不会越来越好。他应该不会去注意什么脱不脱轨。对，新干线。就是无人认领的包裹。因为是这样，你约了那个座跟着那个座来的，
啊那个就是那月最后一排那个座。啊，原来如这个此。座上没有人的话，那就是这个地方肯定是会，就是所有者同理。啊，我要收拾了，我要收拾充电器了，白嫖了一段充电器。 이 열차는 한량 편성입니다. 자유석은 1호차, 2호차, 3호차입니다. 이 열차는 전 차량 급여입니다. 열차 내에서는 밖에를 비우실 수 없습니다. 감사합니다. 各位乘客，欢迎乘坐新干线。本次列车是开往新大阪的新干线我38应该号。直接坐7、8代，车站然后这样就赶上了922发的那一班。是，实际上最值的是坐到新八代，因为都不用坐菲萨欧雷尼，菲萨欧雷尼咱要加钱。广岛。但是这个轻十八体验就太浪费了。哎呀，去！本次列车编程好了，我得收拾了，帮我拿一下。1号、2号、3号车厢是不对号的自由席车厢。本次列车全车禁烟，所有车厢内不能吸烟。谢谢配合。啥就被卷上，哎呀，给拍下来，哎呀哎呀，着急是无所谓了。啥劲儿一卷，然后你还能浪费更多时间拉不上去呢？哎呀哎呀！啊！然后把那个包段折腾一下，包段要勒得特别厚。下次得换电池，这个没电了。好。まもなく仙台です。お出口は左側です。鹿児島非常我给你取り付けが行われています。啊，電車とホームとの間が少々空いているところがあります。お降りの際は足元にご注意ください。小さなお子さんをお連れのお客様は手をつないでお降りください。仙台を出ますと次は OK 熊本に停まります。青春18的新干线之旅啊，看一眼测评，这是 N700的洗手间，小了很多，然后摁那个相扑就已经是这样了，就小了特别多，虽然也能拉帘儿。然后男的洗手间也是变得这么小的一个小便器，然后这边厕所也是特别小，就 N700反而更省钱了，但是它造价却比700要高。然后这边另一个厕所，它是为了容下两个厕所。到川内了，川内换肥萨欧林子，对，每日测评。啊，对啊。
新干线看不了风景。刚才我是在给直播机充电，就是用新干线那个仅有的一点时间，给直播机充一点电，补充一下。因为今天行程很长。对，能充10%。嗯。走，川内。出口，然后刚好再演示一下用718出新干线的站，然后故意插到闸机里，给人一种误解，哎，什么时候718能坐新干线了？我插到那个闸机里边，让我能看到。那算了，太贱，对，肯定吐不出来。你看，发凶的新干线站。然后接下来要坐的肥萨欧林机，这个是曾经的鹿儿岛本线。九州新干线开业了之后，它转移给第3部门，然后现在是私铁。多少钱一个？啊。青春版新干线，来，先给大家看一下你的票。对，你说这不是真 T 吗？应该能出的呀。来，虽然我不会真能出，我估计能出，我要试一下。你服拿的是什么？啊，对，你可以试一下。啊，好像有人真拿再来线的票直接出了，看看能不能塞进去。啊，不行。你看，超级不正乘车。对，718出新干线。